诵经久不明啊，你诵经诵了多少部？3000多部啦、啊，不明心见性啊，不了解其中的义理呀、啊，以义做仇家呀、啊，跟这个义理呀、啊、做这个冤家呀、啊，这《法华经》啊。啊，《法华经》义做仇家，就是跟法华的经义互相违背的意思了。以义就是跟《法华经》的义理啊，对吧？相违背。实相是彻底解脱明心见性啊。诵《法华经》就是叫你明心见性的，悟入实相的了。你只每天诵《法华经》，是吧？结一个善缘，不免生死啊。38。无念，念即正啊！无念，你见到了清净自性的无念法，这个每一念头无住相，就是正确的，是吧？我们无念，这个念就是正，着相的有念，念念通通叫做邪啊！我们众生就是卡在相上。啊，想到过去的不满啊，一直愤怒，一直愤怒，不晓得说过去心不可得。看到现在的不顺的啊，就一直攻击、伤害、毁谤，念头一直转不过来，卡死啊，就着相啊，着相就卡死啊，就有念就念成邪啊，念念成业障啊，有悟即不许啊，啊，着有也不对，着无害。还是不对。世尊都不允许你这样子的呀，六祖也不允许啊。常遇白牛车啊，把笔拿起来，白牛车，写几个字，比喻本净无漏智慧。白牛车就是比喻我们清净无漏的智慧。常就是永远，永远驾驭的白牛车就是我们的心性。我们的心性本来无漏的智慧啊，本来我们每一个人心中都有白牛车啊。后面会讲到啊，你放心啊，因为《法华经》不一定每一个人都看过，后面他会讲啊，什么叫做大白牛车啊，就是一实相的道理，也就是我们每个人的清净自性，这是比喻啊。如果你啊有无通通不着，你就控制了你的清净自性，无漏的智慧就显发。但是我告诉诸位，很难，生存是一种残酷啊。人类要生存下来，要吃饭呐、啊，要赚钱呐、啊。诸位啊，几千个人去报名要考老师哦，要考老师哦，才录取几个人呐、啊？真的，一个不怎么样高薪的工作，大家是抢破头哦，还都是博士、硕士。要去找这个工作。有个台湾大学电机系毕业的，来到文殊讲堂的大殿拜佛，拜佛完他说顶礼恩师啊、哦，我说年轻人有什么疑问吗？从哪里来啊？他说我台大的学生。你毕业了吗？说我毕业了。在哪儿上班呢、啊、在电子公司上班，他是电机系毕业的。一个月赚多少钱你猜猜看？4万多，还不到5万。4万多还不到5万，交通费扣掉，健保费扣掉，保险费扣掉，扣的里里扣扣，还有就这样讲啊，里里扣扣啊，国语就不会讲了，扣这个扣那个扣那个，一个月剩下不到2万块，
台大电机系毕业的啊，多热门啊，对不对？一个月4万都不到5万了，剩下多少？不到2万了。哪有像我们这的工作人员，吃我的，请我，我够困，困天冷满瓜，真的啊，吃我的，穿我的，住我的，对不对？我是开玩笑的了哈。要是工作人员是真的值得赞叹的哈。啊，值得赞叹啊！所以告诉诸位，就是说，如果我们今天呢 生活无虑，身体安康，有佛法可以听闻，知足啦，知足啦！人家买一颗水果3000块，你不相信啊？以前那个日本的信徒买一颗什么哈密瓜哦，日本的哈密瓜。多少钱你知道吗？3500块台币。我跟他讲，吃下去当皇帝才吃啊！哎，这假被治皇帝。我妈妈常常讲的，要吃下去就是当皇帝才吃这个的。我们不需要，我们有这么大福报，我们就简单嘛，吃一个几块钱的就可以了。其实我告诉你，你一桌10000多块，像那个餐厅啊。Chinese restaurant 那个 restaurant 那个餐厅啊，一进去就是对不对？3000、5000，对不对？随便开一瓶叉 O 的，满的，很恐怖的哦，对不对？还有看这个众生啊，这个造业的时候啊。钱啊，像流水一样的出去啊！因此我们要了解啊，生命是很辛苦的，生存是很残酷的。那再来，你要结婚，要找一个对象啊！啊，你长得漂亮，大家就争啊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你长得帅又有钱的，大家又争啊，对不对？你也想要找到一个依靠了。因为没有邪佛的不知道啊，邪佛有活菩萨依靠，晚上睡觉就会笑啊，因为我临命中要到极乐世界去啊，对不对？我管你那么多，是不是？好老公、恶老公、好老婆、恶老婆，对不对？通通要往生的呀，就无关老婆老公的问题呀，他心有整个依靠，哎呦，清净又文法，有大智慧，他可以承受任何的打击。所以六祖后面就会谈到啊，那这弟子就问他说：“这师父啊，你就问六祖慧能大师，什么是涅槃的境界？什么叫做涅槃的境界？”六祖慧能大师就说：“什么一个人是大彻大悟涅槃的境界呢？啊，山崩地裂，哎，山崩地裂啊，啊，天摇地动。”无关于清净自性，都跟清净自性扯不上关系。清净自性无相的东西，要到这种功夫，哇，怎么得了？就是大地震、天摇地动都无关于清净自性的，一句就解决了。就是我们世间讲的“泰山崩于前，色不变”，就是这种功夫，就是见性。啊，我们现在没有办法这种功夫了哈。两句话哦，比鸡同起档卡紧哈，你两句话他就一句就跳起来了啊。我是讲我自己，然后我不是讲大家哈。诸位是很有修养哈，我这个人就是这样啊，从小就是脾气不好，我慢。我说这我为什么要讲经说法？我告诉你，我讲经说法不是讲给你们听的。我讲经说法是为了降服我自己，知道吗？那里面是牺牲者，忍耐啊，就忍耐一下。如果受益是我的福报，讲经说法第一个受益的不是你们，是我。我每天要这样回光返照，回光返照，
降服我慢啊。你知道我过去年轻的时候啊，人不狂妄枉少年呢、啊、年轻的时候也是很狂的，对不对呀、啊、为什么？没办法了啊，进到大学去，哇，我这个高中念什么，来到冯家，哎呀，那个啊，像屈原一样的受到无尽的委屈，一直想投汨罗江自杀，哎呀，这种感受很不舒服，哎呀，我们这种智商，对不对？哎呀，这种名校，嗯，还不错了哈，哎，所以那个进去就很不舒服，因为没有学佛了，没有学佛就落差，哎呀，那怀才不遇屈原呢，那种感觉。现在知道了，狂妄已经过去了，时不以我了、哦、现在知道了，所以我就说了啊，我如果是屈原啊，我不会去跳汨罗江自杀。那屈原跳汨罗江自杀是怎么样呢？就是皇上不听他的谏言，怀才不遇啊，对不对？他所有的谏言通通没有用、啊、就投汨罗江自杀啊。后来的人就叫那些鱼啊，这当然是典故啦，这不真的假的没有啊，这悲观野史了，这不是正史了哈、哦。弄这个肉粽啊给他呀，叫这鱼啊吃这个肉粽，不要吃屈原的体啊身体啊，就是我们每年啊变成划龙舟啊，现在是还是怎么样，不是放蒙山啊，是放灯火啊，是不是啊？现在不是放蒙山啊，每次都哦咻蹦咻蹦，就这样子。已经失去那个意义啦，诸位，我今天如果是屈原的话啊，刚好碰到这个昏君，就隐而不显，不要服侍他就好了，对不对？留待以后明君出现的时候，看有没有那个姻缘了、啊。可惜了，没办法，为国家好，为君主好，但是呢，没有开悟。用生命啊，实践以死来见来忠谏这个皇上也不听他的呀。底下啊，答文句啊，不觉悲泣啊。言下大悟而告师曰：法达从昔以来，是未曾转法华，从来没有转法华经，乃被法华经转啊。在其曰：经云诸大声闻，又问了诸大声闻乃至菩萨皆尽施共度量，不能测佛智啊。这些大声闻阿罗汉以及菩萨没有办法去度量佛的这个胸量智慧呀，今令凡夫但悟自心呢、啊，辨明佛的知见，智非上根呢、啊，未免一棒啊。意思就是说，哎呀，这经典不是讲吗？声闻跟菩萨不能测佛智，今令凡夫但悟自心，悟到自心，辨明佛的知见呢、啊。智非上根，只要不是上根器的，难免是会怀疑毁谤啊。有经典说三车，这个就是法华经讲的了，羊车、鹿车还有大白牛车。羊车就比喻小圣呢、啊、鹿车就比喻中圣呢、啊、啊，白牛车就是比喻大圣呢、啊、大白牛车就是最上圣呢、啊。说羊鹿之车与白牛之车如何区别？印和尚在垂开示啊。师曰：法华经已经讲得很清楚了，你自己迷背啊。诸三圣人不能测佛智慧，患在度量，就是三圣人对人人自己的福性，但是呢，因为所悟的程度不深，
变成有三圣人。这三圣人因为不能顿悟圆觉的自性啊，那么用的是意识心啊，这不能测佛的智慧。问题出在度量，度量的旁边写六个字，意识分别执着。问题就出在这个地方，看一切相，衡量一切相，看一切相，执着一切相，看一切相啊，分别一切执着，通通是意识形态。饶意尽失共推，饶就假设，就算大家共同来推测，转加显眼了，离佛就越来越远了。啊，佛本为凡夫说啊，不为佛说啊。啊，佛说法就是为凡夫说啊。啊，佛已经开悟了，怎么为佛说呢？若不肯信者，从他退席啊，殊不知坐却白牛车啊。若不肯信，就是没有信心的。因为在《法华经》啊，五千比丘退席啊，从他退席，世尊讲经说法，当众就有人退开来了呀。不要说我慧立法师说法了，能够有这样的人来听啊，无厌已足啊，夫复何求？对呀，对不对？来一个准备关门的我都会讲，剩下一个我也会讲，何况还这么多人，是不是？不错了。底下啊，这若不肯信者，从他退席，就是释迦佛在讲经也会退席啊。殊不知坐窃白牛车，更于门外觅三车。哎，殊不知道我们自性就是佛啊，自性就是例如大白牛车啊，就是这一只白牛车啊。你当下空有不着，就是这一辆车子啊。为什么在门外在找这个三车呢？啊，三车就比喻小圣、中圣、大圣呢、啊。啊，那么大白牛车就是最上圣呢、啊。况经文名相如道，经典明明说，唯一佛圣，无有余圣呢、啊。若二、若三，乃至无数方便种种因缘譬言辞，是法都是为了一佛圣故啊。只有唯一佛圣就是最上圣呐、啊，因为只有最上圣才能见性成佛啊。没有其他的什么小圣啊、中圣、大圣啊，那个、通通叫做方便说。无有余圣，意思就是都是方便说，不究竟的意思。嗯，若三乃至无数方便种种的因缘、比喻、言辞，这个法都是为了、啊、开阐最上圣一佛圣。如何不行三车思假？你为什么不好好的醒悟？那小圣、中圣、大圣是方便，假就是方便说啊。我们为了实施权呢、啊，实就是最上圣论啊。为了将来开采最上圣论，方便说有小圣、中圣、大圣啊。为系实故啊，一圣是实啊啊。为系实，一圣是实啊。系实就是以前聚集的种种的方便因缘，就是全巧方便呐、啊。为系实故，就是善巧方便故啊。为了那些善巧方便，所以最后才开浅显实啊啊，开种种的方便，最后就是要显这个实相的道理啊，实教的道理啊。一生就是死，为今时故，为了现在故，只叫你去假归实啊，离开假，旁边写了就是方便啊，要叫你离开方便啊，归就啊，归入这个一实相最上圣论啊。归实之后，实也没有啊，也不能找执着说，哎，我拥有最上圣论了、啊，又动到这个圣念。又动到这个修行的念头，找一个实相的念头，又变成生灭。
实也是无明啊。因此所有的真财尽属于汝啊，意思就是说，哎呀，那国王留下来的啊，就是这个太子来用啊。哎，这《法华经》有讲了，这个讲起来就很长了哈。哎呀，这个国王啊，啊，这个儿子啊，跑出去啦，后来经过几十年啊，再慢慢找回来啊，告诉他，然后叫他哎做一些啊低贱的工作啊，洒扫啊，哎，然后慢慢引进来，哎，说你到最后就说你就是我的儿子啊。我的财产通通是你的啊，释迦牟尼佛就是这样，我们目前像孤魂野鬼，慢慢把我们皈依三宝引进来，到最后世尊就告诉你，你就是我的弟子啊，你就是可以继承我所有的智慧财产啊。啊，我们现在一恍然大悟啊，原来成佛我也有份啊，原来我就是佛子啊，所有的如来藏那么财产都是我们的。底下说去假归实，归实之后也无明，因之啊，若悟自性，所有的真财尽属于汝，通通是你的，犹如受用啊，因为你啊这个受用更不作复想，因为你很受用啊，也不要说那个是父亲的，就比喻做佛啦，就是那个长者啦，长者遗留下的财产就是儿子的啦，那就比喻做佛啦，也不做执想，就比喻做众生啦，长者留下来的他儿子得，佛留下来的正法由这些佛弟子得，也不着一个复想，也不做执想，为什么？也无用想，也不找一个说我这得到珍宝可以利用，复想执想用想通通不着。是名此法华经啊，意思就是你本自具足就有这些财富啊。是名此法华经啊，三想一起捐除，复想执想用想放下，从劫至劫手不释见啊，你若悟法华的妙义啊，每一分每一秒你都在持法华经啊，你就是从劫至啊至劫啊，怎么样啊，手不释见啊，意思这一句其实是这样子啊，注意听啊，从劫至劫手不释见，那么从昼至夜无不念死，这个分两段来讲，如果你悟了，时时刻刻通通在持法华经，这一句是反过来说，从劫至劫手不释见，就是前面加几个字，若不悟法华妙义，则从劫至劫手不释见亦无用处啊，这六祖讲的太简单了，所以看不懂啊，从劫至劫手不释见，这个意思是反过的角度来说，若不悟法华的妙义，就算你从劫至劫手不释见也无用处啊，底下还要加几个字呢，底下从昼至夜无不念时，就若悟妙义，若悟法华妙义，如果你体悟了法华一实相的妙义，从昼至夜无不念时啊，无不念时也，你悟了妙义，时时刻刻都在诵法华经啊，达就法达蒙其发踊跃欢喜啊，以具赞耶。我告诉你禅宗多了不起啊，第一句话十个字就让你啊太美妙了，这个禅宗的心法，诵经经诵三千部，朝夕一句王，你看诵经诵了三千部，多用了多少十年二十年啊，到朝夕碰到六祖一句，几秒钟几分钟就解决了，朝夕一句就彻底的铲除了，你六祖多了不起啊，啊，
为名出世子啊，出世子旁边写三个字一佛圣啊。你不了解一佛圣出世的道理啊，宁就是怎能，歇就是熄灭，怎能熄灭累生狂，累生就是多生多劫以来的狂妄啊，因为自己觉得了不起啊，啊着相啊，说不明了一佛圣出世的宗旨，即心即佛的道理，最上圣论，怎能歇息我多生多劫狂妄的习性啊，狂妄的知见呢、啊？羊鹿牛全色，那个小圣中圣大圣啊，那个都是方便的呀，是不是？这个全色啊，如果上面加一个字为，为是的为啊，那更清楚了。羊车鹿车牛车为全色，那只是方便设施的呀。初中后善扬，这初善中善后也善，好好的发挥，初就是小圣也好，中圣也好，大圣也好，都是好的呀。我要讲一句话，只要你进入跨进佛门第一步，就是不得了啊，就不得了啊。诸位，2300万的同胞拜佛的有多少人？几百万。真正跨入最上圣论的六祖华宝坛经，这种一念之间就见性的，凤毛麟角啊，啊，很难很难的 啊。诸位听啊，只是理解而已啊，要达到这种心境啊，还得一段时间啊，对不对？不相信，明天听经以前，诸位法师、诸位护法居士，给我做一个寄送呈上来，不准抄，抄犯妄语戒，知道吗？明天写一个寄送呈上来，等等，明天哦，上课以前通通要收过来。就像弘忍大师叫大家写寄送，知道吗？啊，其中有一个人一定写八个字：圣意难测，大难大难，笨蛋，很懒惰。你看，圣意难测，好好难好难，嗯，不下来笨蛋。那、啊、底下啊，是初善、中善、后善，好好的发扬，护持正法。是可以用生命做投资的呀，谁知活在内呀？哎呀，我们呢，哪一个人知道身处在这个三界活在内呀？怎么样？原是法中王，当下这一点清净心，真如自性就是佛，我们就是法中王，直下承担，我就是佛。你看，学佛都要有很大的勇气啊！我就是佛。哎，佛慢不可，我慢不可有啊，佛慢不可不有啊，我慢心是不可以的啊，佛慢不可不有啊。顺何人也，宜何人也，有为者亦若是，就是这样子的啊，勇敢承担。谁知活在内，原是法中王。哎呀，是曰如今后方可明念经僧呢、啊，你这样才够资格，方就是才真正的，哎，怎么样？名为念经僧呢、啊？哎，那么答法答，从此领玄玄旨，亦不错诵经，也不停止诵经，开悟了照样诵经啊。法答从领了这个玄旨，怎么样？也。不停止诵经啊，还是继续诵经啊，啊！以前我在讲六祖坛经，有一个人呢、啊、看不懂这个初中后善扬，他说希望师父再讲一遍呢、啊，我这里再提一遍，他听不懂，看不懂这个意思。
初中后三阳的意思就是说，羊车、鹿车、牛车，那都不存在呀、啊。没有真正的三圣的教义，最重要的就是最上圣论，直指人心，明心见性，这个大法一时相应。所以所谓初中后善，意思就是当下就是最上圣。有的人在初一闻就悟最上圣了，有的人在中一闻就悟最上圣了，有的人在后面悟到最上圣了其实这个就是方便善扬，就是好好的发扬最上圣的见性大法啊，知道吧？哈、哦，因为羊鹿牛车是方便呢、啊，哦，不管呢，你在哪一个时刻，都应当跟众生讲这个最上圣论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讲到这个39页，明天呢？我们从这个39页的第4行开始讲起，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呢下课。好，法师护法居士大德，今天我们进入第4天的演讲。今天的演讲。非常的深啊！今天的这个公案因缘啊，某些地方啊没有开悟，是完全听不懂的啊。不过我尽量好好的讲，让你能够体悟啊，见性的境界是什么。各位看39页中间身智通，这个智通寿州安丰人，寿州就是安徽省啊，安徽啊，安丰人。这个智通和尚呢，初看《楞伽经》一千余遍，那是世尊在楞伽山对大慧菩萨所说的一部经典。我们在文殊讲堂已经讲过《楞伽经大纲》啊，那么看过了1000多遍呢，而不会三生四字，做一下笔记啊，四字，一就是大圆净智，圆满的圆。净智的净，大圆净智。第二个呢，平等性智。第三个呢，叫做妙观察智。第四个呢，叫做成所作智。这个转第八意识为大圆净智，转第七意识为平等性智，转第六意识为妙观察智，转前五识呢为成所作智啊，这只是把烦恼转成菩提。那么前五识、第六识、第七识、第八意识，这个是中性的名词啊。烦恼呢，第六意识叫做分别事事啊，转过来呢叫做妙观察智，第七意识的染污叫做摩诺识，那么转世成智叫做平等性智，第八意识染污呢叫做阿赖耶识，叫做含藏识，转世成智以后叫做大圆净智，
所以前五识、第六识、第七识、第八意识，这是中性的名词，没有所谓染污跟不染污，所以它的本体是不变的，染污的名字不一样。那么前五识呢，是受到第六、第七的影响，还有第八意识的潜在的无明跟习气的影响啊，要是六七八染污了，前五识就染污；要是六七八清净了，那么前五识就清净。如果是以大彻大悟来讲的话，一都没有，何况有八啊？如果大彻大悟见性，没有这些名词，一都不可得，因为它随所拈来都是绝对的圆满的本体，没有所谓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所以安立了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四，是方便说啊。所以前五识、第六识、第七识、第八意识，它不加上染污和那么转世成智的时候，染污跟转过来的智慧，这个它的本体是不变的。那么安上的这些名相呢，比较好解说。那么尘所作智呢，做一下笔记，尘所作智跟妙观察智呢，叫做应化身。应化身啊，就显现在外界可以作用的。那么平等性智呢，就是我们所讲的报身。哎，内心有无比的庄严，心存平等。那么大圆净智呢，就是法身。那么应身、法身，应身、报身、法身呢，就配合这个四智，所以就是四智三身啊。四智就是尘所作智、妙观察智、平等性智啊，大圆净智。那么三身就是应身、报身、法身。那么四智配合三身，就是尘所作智、妙观察智，就是配合应身来解释；平等性智就是报身，啊，大圆净智就是法身。啊，底下啊，说理思求解其意呀，啊，求这个慧能大师啊，开示这个《楞伽经》的义理，诗曰。三身者清净法身如之性也啊，就是你的本性圆满报身如之智也，就是你的智慧千百亿化身如之恨也，应用无方吗啊，若离本性啊，比如说三身啊，即名有身无智啊啊，那么如果你离开了清净自性，那不要说什么法身、报身、应身啊，为什么你有身没有智慧啊？如果悟了三身无有自性，所以这个就是六祖真的是大彻大悟的人。缘起无自性，一切法无我。如果你能够体悟缘起无自性，一切法无我，八大宗派的教义、根本教义，通通贯通。啊，佛法越来就越简单，越来就越单纯，回归啊，一念心性。啊，三身无有自性。即名四智菩提。听吾句曰：自性具三身。我们的清净本性本来就具足有三身。发明成四智，展开来说，发明就是展开来说。三的数量比较小，四的数量比较多，所以叫做展开，叫做发明啊。那么展开来说，配合四字
不离见闻缘，这个见闻通称六根啊，叫做见闻觉知，就是你这个三身四智通通不能离开这六根啊，所以叫做不离见闻缘，没有办法离开这个六根啊，有六根才起作用啊，超然登佛地啊。如果你一念相应见性，进入唯心限量，那么就进入佛的境界。无尽未如说，地性永无明，这个地就是审时不虚啊，要好好的相信啊，这个一心呢，记住三身四智，莫学持求者，就不要效法向外追求佛法的人。向外追求佛法的人，百千万劫不得到，终日说菩提，意思就是虽然整天说哎呀菩提自性怎么样呢，而终不得菩提。终日说菩提这太简略了，后面呢再加五个字，终日说菩提而终不得菩提。通就是智通法师啦，这智通再起曰：四智之义啊，可得闻乎？这四智的义理是什么呢？师曰：六祖就回答了，既会三身啊，便明四智啊。如果你了解法身、应身、报身的话，那么这居然就明了四智。成所作智、妙观察智、平等性智、大圆净智，这何更问也呢？为什么还问呢？三身，这个三身就像房子，四智就像材料，没有材料建不了房子。我们有看到房子就知道一定有材料，那么如果离开这个三身，那当然就没有什么四智了，就别谈四智了。三身四智本是不二的吗？四十页，此名有智无身啊，有了四智，那没有三身也不行啊。啊，即使有智，还成无智啊，你没有这个身也不行啊。啊，它是不二的，互相不能离开的呀。所以就算有智，没有这个身三身，还成无智啊，跟无智之人是一样的。所以智三身跟四智是不二的。复句曰：大圆净智性清净，大圆净智性清净，性清净什么意思呢？湛然空寂，圆明不动啊。这八个字啊，这形容性清净。湛然，这三点水在一个肾呢、啊。湛然空寂，圆明不动，就是我们在做每一个人的清净啊的法身，清净的自性啊。第八意识转过来就是性清净啊啊，大圆净智的本性本体就是清净的，我们的每一个人的清净自性都是湛然空寂、圆明不动的。
这个平等性质呢，就是悟到了毕竟空。金刚经说四法平等，无有高下啊。我们用平等心的智慧呢，什么叫做平等性质呢？就是心无病。再做一下笔记啊，心无病的意思就是能对诸尘不起爱憎，对这个六尘不起这个爱跟恨，这个人的心就没有病啊。我们说心病无药医啊，普天下人的心病不是爱就是恨，不是爱死对方就是恨死对方，那么这个人心就有病，这个吃中药是不会好的，这个要用佛法来。只要你悟入平等性质，你的心就不会强烈的极端爱恨，爱恨交织会毁掉一个人了。妙观察智，什么叫妙观察智见非功呢？妙观察智就是如来善能观察诸法圆融次第，后知众生根性要欲啊，就是有的念乐意啦，就是喜欢他喜欢什么呢？以无碍辩才说诸妙法，令其开悟获大安乐啊。世尊善能够观察一切法种种的圆融，种种的次第，而后知道众生的根器，用无碍的辩才说种种的妙法，令他开悟获大安乐。我们为什么要学佛？就是要得到大安稳大快乐啊，要不我们在这边忙什么呢？对，世间人穷忙瞎忙，我们在这里忙什么？就是要得大安乐大安稳。见非功啊，见非功就是不假造作，叫做非功啊。啊，任应不执叫做非功，就是第六意识一看到种种的现象，清清楚楚，不假任何造作，自信在作用，任应不执着，不假任何造作，叫做非功啊。这叫妙观察智见非功啊。见就是应用在这个六根六尘呢 通通不假任何造作，自然自性清净，任应不执着。尘所作智啊，做一下笔记啊，六根随事应用，悉入正受，无恶相。再讲一遍啊，六根随事，事就是理事啊，法有两端，不是讲理就是讲事嘛，所以这个六根呢，随这个事应用，悉入正受，无恶相，叫做尘所作智啊，同圆净。尘所作智就是跟意思，就是第八意识一转过来，断除了一念根本无明，整个同时转变，应用在五根通通是成就尘所作智，顾名思义就是圆满成就所有一切事情，叫做尘所作啊。意思是说大彻大悟的人说自信涌现出来的，不管做哪一些事情都会达到圆满的境界。五八六七果因转，五就是前五事，因为前五事这相同，所以一起讨论，眼耳鼻舌身，所以叫做五，就是前五事。八是指第八意识，六
是指第六意识，七是指第七意识，啊，五八六七果因转，就是前五识跟第八意识是果上才转动的，第六意识跟第七意识是在因地上就可以开始转动。这话怎么说呢？看过《楞伽经》的人自然知道，世尊在《楞伽经》的时候讲得很清楚，佛为什么会有三十二相、八十种好？意思是说，世尊在断除最后那一念根本无明的时候，内心达到大圆满寂静处、无量的智慧的时候，因为心灵的大智慧力影响了色身，影响了色身，这个色身开始一直转动，一直转动，一直转变，越来越庄严，越来越庄严。世尊还没有修持啊，成佛以前没有三十二相，到了断除了根本烦恼以后，身体开始起变化，身体开始起变化，这个身体开始起变化，他这个定力智慧一直开始展现，在向上，三生四智嘛，就开始一直转化。我们现在所讲的就是起变化，频率、磁场、细胞、全身的毛发，通通起变化，开始一直转动，变成三十二相、八十种好。你看《楞伽经》就讲得很清楚了。这个律学里面有这样讲，正出果阿罗汉的女众，她的周期的量会慢慢的减少，她摆脱了地心引力，因为她那个贪嗔痴越来越少，又摆脱了地心的引力，到正三果阿罗汉的女众就停止，自然停止的，就是她的欲望减少，她受地心引力的影响力很浅啊，因为什么？他不贪婪这个粗糙了。你能舍掉这个粗糙的色身，微妙的清净法身就显现。看不破这个色身，你就一定要继续来重复贪婪这个粗糙的色身。为什么讲法身慧命？法身慧命，法身慧命就是我们每一个人存在的清净自性，还有一个微妙的一生身。在楞伽经讲，我们修行到八地不动地的时候，就会产生意生生。所谓意生生，意念的意，意识的意，生生命的生，第最后一个叫身体的身。我们修行到第八地不动地的时候，我们就产生微妙的意生生。所谓意生生，就是能够穿墙走壁，山河大地无所障碍，他方世界动念就到，动念就到，叫做意生生，随念而至，叫做意生生。所以你今天你念观世音菩萨，那这都是等觉菩萨的成佛的，你念阿弥陀佛，他老早就在你的前面了，他就没有距离了，问题你看不到啊。问题就在这个，问题在这个，在这个地方啊，他显现的是八地以上的一生生 的微妙的清净色身。我们眼睛看到的频率非常有限啊，你紫外线看不到，红外线你也看不到啊，对不对？何况那活菩萨的清净色身，三途那个轨道你都看不到，不要讲说活菩萨的清净色身你看不到，对不对？我们的眼睛的能力是非常有限的，所以当第八意识破一念无明的时候，世尊全身都起变化，无量的庄严相就一直显现，那么世尊就神通自在，来去自如啊。世尊要观察你很简单，人在这个地方到你家去，在你旁边盖便被你都不知道啊，这个徒弟很用功，很好啊，很好。世尊就是哎，不起道场，周遍严明，他就在当下，他就进虚空界法界，通通是他的本处，没有任何距离，没有任何距离。
啊。好了，那么六七就是阴中转，六跟七，那么这个第六意识就是分别心，第七意识就是执着的心。那么这执着跟分别的心是在阴中就转，所以我们的下手处就是这两个。你果没有办法，你到第八意识的果就是佛才有办法，要像慧能大师、释迦世尊才有这个能力了。我们要在哪修行呢？第六意识下功夫，第七意识下功夫，我这个就是我们的起点。好，第六意识就是分别了知，万法万象都是心映现出来的，没有实在的东西，不要被假象啊所控制住、所影响，那么你的色身也开始起变化。哦，再来，在第七意识下手，这个我执跟法执要彻底的摧毁。当我们一个修行人的时候，应当发大愿，决定无所求、无所住、无所惧。无所住就是你一定要发愿修行今生今世就不住相。为什么不住相呢？记得着相就没有办法见真如法身，离相它才是真如的因。如果你着相生灭法执着分别，它就